我们点击打开，这里你看到的所有文件都可以随意下载。比如这里有静态模板，这些都是可以随意下载的。这些是育儿的文案，也可以随意复制。那首先第一步，我们先去下载一张背景图片或者视频。好，我们在这里找了一张我们自己喜欢的图片，然后点击下载。下载完成之后，我们点击返回，然后我们再去复制一条育儿的文案。比如说，我们打开这一个文件夹，小孩必须养成的习惯。我们点击打开，然后我们复制其中6条就可以。长按这个文字，然后就可以复制。我们选中其中6条，然后点击复制。复制好了之后，我们返回桌面，然后打开剪映。没有剪映的小伙伴，我们可以去应用市场下载一个。下载好了之后，我们打开剪映，然后我们点击开始创作，然后把我们下载好的背景图或者视频选中，然后添加进来。添加进来之后，我们往右边滑动，可以看到这个视频或者这个图片的时长是多少。然后我们拉动这个尾巴，拖动的话是可以调整这个视频或者图片的时长。一般我们控制在10秒左右就可以。时长拉好之后，我们再拉到最前面。我们点击这个添加文本，然后再点击下面这个新建文本，把我们的标题先打出来。孩子必须要养成的习惯。我们打好之后，可以拖动这个文字，放在我们这个标题框的中间，然后点击这个样式。我们可以修改字体的颜色，上面这些字体都可以任意修改。这里提醒一下，那些带钻石的字体或者贴纸、音乐等等，我们都不要去选用。带钻石的是需要开通会员才能使用，我们用那些没有带钻石的就可以。好，我们确定好颜色之后，可以双指按住屏幕，然后放大或者缩小文字。或者我们可以拖动下面这个移动条，这个提榜也可以调整文字的大小。调整到合适的大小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字体的尾巴拉到跟上面这个背景图一样长。这一步做好之后，我们接着下一步，再继续新建一个文本，然后在这个文本框之内长按，然后粘贴，把我们刚刚复制好的6条文案粘贴进来。粘贴完之后，我们看这个文案会出现空格，我们先把这些空格删掉。我们空格全部删掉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数字前面点击一下换行。每一条文案我们
给它切换一行。好，切换完成之后，我们可以拖动上面的文字，把它移到视频的中下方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排列，再点击这个向左对齐。这里可以调整每一个字的间距，下面可以调整每一行的间距。我们调整到一个合适的位置之后，我们同样再把第二条文字条的尾巴拖到跟前面一样齐。好，这一步完成之后，我们点击返回，然后我们再添加背景音乐，这里点击音乐，在这里面可以选择一个合适的音乐，注意不要选择那种带钻石的音乐就好。选好之后，点击使用，然后往右滑到文字尾巴那个位置，点击分割，把多余的部分点击删除。接下来我们滑到最前面，我们点击播放。背景图、标题、文字、音乐都完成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滑到最前面，点击封面，然后点击保存。这样我们一条完整的育儿视频就全部做好了。然后我们点击右上角导出，导出完成之后，这个视频就已经保存到我们的相册了。在这里